四哥謝賢下個月就87歲，近年頻頻傳出身體出現狀況，去年他拿金像獎影帝，上台領獎時就被指行動反應遲緩，更加傳他曾經小中風，情況令人擔心。不過近日有網友在小西灣撞到他，見他揸住拐杖，腰板挺直，身邊有停風的工作人員陪同，他不需要人搀扶地走路。其實早在四月，他就被網友在山頂野餐捕獲，還好友善地合照，當時的狀態都不錯。